清明节高速免费吗？清明节的时候，人们会休息三天，也算是一个比较轻松惬意的小长假了。而且在清明节假期的时候，高速公路也是免费的，想要出去游玩的朋友就可以趁着这个时间开车上高速，这样就可以节省人们的时间，提高人们的出行效率。人们在节假日的时候选择自驾游，原本是一个非常轻松惬意的事情，但是做出这样选择的人肯定不止一个两个，特别是在节假日高速免费的时候，开车上高速的人多了，高速拥堵的现象就比较严重了。如果人们本来安排的是三天的游玩时间，最后却把大把的时间都浪费在了高速公路堵车上面，那简直是太不划算了。所以人们在出行之前一定要计划好路线，避开经常拥堵的高速路线。